好，来一起学习一下 JDBC 的 P 处理。好，那我们要学习这个 P 处理，你首先得搞清楚什么叫做 P 处理吧。那什么叫 P 处理呢？指的是为了提高 SQL 语句的执行效率啊，哎，一次性批量的执行多条 SQL 语句，这个就可以叫 P 处理。那我们跟大家介绍 P 处理，介绍两个方面的内容，第一个第二个。第一个，使用 statement 对象进行 P 处理。第二个，使用 PRED prepared statement 进行 P 处理。能够明白大家？好，这是两种 P 处理。为什么跟大家介绍这两种呢？因为我们到目前为止学到的可以发送 SQL 语句的对象是不是就是有这两种啊？所以呢，就肯定会跟你分这两种去介绍。来，首先看一下 statement 它可以批处理任意类型的 SQL 语句，听明白？而这个 statement 呢，它可以批处理同一类型的 SQL 语句。这就是区别。 OK， 好，我们来看。有些哥们儿会有说到一个问题啊，他老师，你这叫什么叫任意类型，什么叫同一类型呢？哎，我们之前说 SQL 语句是不是分为四类啊？大家，哎，那你这里边同一类型呢，你就可以认为什么呀？你比方说查询就是一类，那个更新就是一类，然后呢插入也是一类，对吧？哎，这都是属于某一种类型的 SQL 语句。好，我们首先来看一下 statement。我们新建一个包 com.it.hema.batch， 我们叫 batch test。 好，我们写 public void test 一。OK， 好，这个跟大家演示什么？使用 statement 批处理。下边呢，就是 prepared statement。好，导完包，然后来看。那就来写一下吧 try catch。 1.print stack trace， 好，这里边写获得连接吧， JDBC 有 tils.get connection， 什么拿 connection 啊？哟，小块。然后拿到 statement 对象吧， con 点 create statement， 然后 control E stmt 对吧，我们再切割一下。对，拿这个 statement 之后呢，哎，我们来看，你要进行 P 处理，它提供了相应的方法，提供了 add batch 以及execute batch 这样的方法，以及 clear batch 方法。明白？
X add by 起就指的是添加一条 circle 去到这个 P 处理中，而这个 execute by 起表示执行这个 P 处理，而这个 clear by 起指的是你已经执行过了，我把它给清除掉，明白？好，那我们来运行。我们这样做，我们来看啊，我们这个 get connection 的时候，具体的连接的是我们这个D05这个数据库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新去，我们现在啊P 处理的时候，我让它，既然它可以执行任意类型的 circle 语句，我就让它去帮我新创建一个其他的数据库，创建一个其他的表里边再搞一点其他数据呗，行不行？好，那我们 stmt 点什么 add batch， 我就去 create database， 我们 database 叫啥？叫 day05 backup， 行不行？好，再来 add by 起 add by 起，可能有很多条，那我们这里再写。注意，你创建的这个数据库，你一会儿是不是要在这个数据库下工作呀？所以你肯定得什么呀？ use day05 backup， 对吧？好，然后数据库有了，数据库里边是不是创建表啊？你要去 create 什么呀？ table 我们叫什么呀？啊？ students 是不是学生呢？好，我们这个学生我们搞一个 id int primary key auto increment， 对吧？那每个学生得有个 name 吧。好，发恰10个，然后呢每个学生得有一个年龄，对不对？ int 它会有一个什么呀？是不是来自于哪个城市啊？发恰，好，10个吧，就这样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插入一些数据，insert into 吧，这个 students 这个表，我们写 values 写谁啊？好，我们第一个搞 null， 然后来一个静静，对吧？好，静静多大呀？好，18岁是吧？好，再来什么呀？这个 city 来自于哪里啊？啊，深圳，对吧？好，深圳，然后再来一个什么呀？叫，好，随便写个阿毛，行不行？阿毛，19岁是吧？来自于桂林，对吧？然后还有什么呀？好，再来一个，什么呀？好，二球有22岁了是吧？好，二球来自于哪？来自于湖北，是吧？湖北。好，行，就写了这几个，然后我们再来看，这都是 insert， 我们再来搞一个 update， 行不行啊？ update student set 这个name 等于好二蛋，行不行？好，这都是然后 where 什么呀？ where name 等于二球，对吧？行，就这样，就这样差不多了吧？你看这是不是 add by 起啊？添加到 P 处理，然后紧接着还有执行 P 处理吧？stmt 点 execute， 你看是不是 execute by 起啊？
好，执行。哟，这执行返回的是一个什么呀？看一下。An array of update counts containing one element for each command in the batch。 也就是说你到底更新了多少个，对不对？多少个，这返回的是一个什么呀？数组，对吧？返回是数组形式的ARR 吧。然后我们打一下这个 ARR， 看这个 ARR 的值 arrays 点 toString， 把这个 ARR 的值给打印一下，没问题吧？好，然后呢，执行 P 处理，执行 P 处理，执行完了你还得什么呀？这里 clear 是 batch 啊， clear batch， 然后这里还有了释放资源 GDBC 有 tools 点 release， 这里RS 就没有了吧， statement connection 就 O 了。然后我们这里啊，初始化一下，初始化一下，好，来运行一下，走，哟，来看什么呀 ？Unknown database， 好，是不是少一个这个呀？哎，哎，答案，哦，这是打印的那个数组，是不是？是啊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里边有没有了。我刷新一把，走。哎，是不是有个 backup 啊？那 student 这个表里边的值，哎，你看是不是改了啊？没有问题。